挺好的。热情相迎，笑容以对，志工关怀两年多的张胜之不再拒人于千里之外，虽然难免还是会哭诉命运多舛。我这脑袋有病，肚子有病，这才是主要的。完，我就是心里就不得劲儿。你天天搁家想好，想那一切都是好。还是好点，你这就没事了。对呀、啊。疾病缠身，又已年近七十，张胜之的妈妈也有年近九十了，两老相依为命，身心都要照顾。对呀，每个饺子里边都是满满的祝福。是做了我们居家过日子的一点点小事，搞一下卫生，然后就是包顿饺子，合家团圆吃了顿饭。对于我们说，这都是很平常的事，但是在按家会给他们带来很多心灵上的东西。孝亲月志工为张妈妈缝制新衣，为张胜之奉茶。我们要时时牵挂，彼此心牵心。虽然说不同姓，但是我们都是一大家人。我以女儿的身份给张胜之奉茶，喊他妈妈，更感恩他让我们有机会成为一家人。也引导张胜之为老妈妈奉茶。感恩妈妈给我的生命，感恩妈妈给我抚养长大。拥抱瞬间，压抑多年的泪水涌上心头。妈妈，我爱你，妈妈，我是你养我这么多年，我来自你这么多年，我好累好累，你自己，我什么都不能帮你，也没让你幸福日子。我好累，知道这些天我可压力也挺大。母女心灵最相通的一刻。大爱新闻真善美志工刘玉华、刘峰伟，黑龙江报道。